尊敬的各位专家、各位领导、全世界的中医药同仁们，以及关心和支持中医药事业发展的各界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中国针灸学会的会长，世界针灸学会联合会的主席刘宝岩，也是大家的老朋友了。那么名医中医，名中医百家这个讲坛是由中国针灸学会与世界针灸学会联合会主办的系列在线学术的讲座。我们通过举办名中医百家讲坛，在于加强名中医学术经验的传承，保护和发展中医药宝库中的精华，进一步来促进中医药传承与开放创新的发展，来实现我们中医针灸的数字化、影像化的记录，来弘扬中医药的优势特色，来促进中医药的文化传播，让中医药为维护人类健康能发挥更大的作用。那么名中医百家讲坛在线平台，同时也是承载这个咱们国粹经典的一个重要的载体。那么讲坛云集了我们中医药界的两院院士、国医大师、国家级的名老中医、非遗的传承人等，他们将给我们亲授学术思想、临证经验、特色技法，向大家来展现咱们当代这个大师的这些风采。那么这次我们的这个讲坛吧，我们非常高兴请到我们的这个孙国杰教授。那么孙老吧，他是这个博士生的导师，全国知名的针灸的专家，被誉为咱们湖北中药大师、湖北省的国医楷模、武汉中药大师等等。当然他也是我们心目中的这个国医大师那个孙老他也是我们这个孙老，咱们还建立了这个孙国杰针灸教育基金这个市针联中医针灸传承的基地。那么孙老曾经任咱们那个湖北中医学院的副院长，湖北省针灸学重点学科第一代的这个学科带头人，以及我们中国针灸学会的副会长、湖北省针灸学会的理事长，他也是享受咱们国家国务院特殊津贴的专家。那么孙教授吧，他在把临床科研教学并举，在针灸防治脑病、在时间针灸学、比较针灸学等领域有很深的造诣。那么他主张善针善灸，以通为用，认为脑窍开启、神志的调和都与督脉功能密切相关。那么孙老曾经承担过这个科研的项目有40多项，获得的省部级的奖项有6项。那么很多研究可以说达到了国内国际的领先水平。那么孙老曾经担任咱们第一部国家规划教材针灸学的主编，那么他先后主编了著作有8部，发表了学术论文有100余篇，那么培养了研究生有100多名，可以说是桃李满天下不光在国内，在国际上吧也都享有盛誉。那么孙老在这个时间针灸学方面吧，
有很深的这个造诣，而做了非常深刻的一些研究。那么今天吧，我们非常高兴啊，咱们利用这样的时间啊，孙老将给我们来讲授这个植物瘤柱针法啊，它的基础和临床的应用。那么我们下边吧，我们就请啊这个孙老来给我们来进行讲座，让我们以大家以热烈的掌声啊来欢迎孙老啊。下边我们就请孙老来讲吧。谢谢刘会长的介绍。刘会长好，大家好。我今天呢想跟大家介绍一下植物瘤柱针法的基础和临床应用。实践医学在我们国家已经有2000多年历史了。针灸学当中的植物瘤柱针法是实践医学当中的很重要的组成部分。它在临床上运用比较广泛，而且疗效较好。今天我想给大家介绍一下植物瘤柱针法的基本知识和一些临床应用。我想讲三个问题。第一，我们为什么要讲植物瘤柱针法？我想通过我们的学习和我们的临床，我们的研究，实验室的研究，来讲一讲植物瘤柱的针法的科学性、实用性。第二呢，我想讲一讲植物瘤柱针法一些基本知识。第三呢，我想通过一个病例来介绍一下植物瘤柱针法临床应用，以及对后面如何研究发展提出一点自己的看法。现在我讲为什么要讲植物瘤柱针法。我们中医学历来强调人的生理功能、病理变化和自然界是息息相关的。中医的实践医学的核心理论就是一根据时间因素与人体生命变化周期的相关性来选择中医治疗或者预防疾病的最佳时间或最佳方法。而我们植物瘤柱针法呢，就是实践医学，中医实践医学当中的很重要的组成部分。我认为植物瘤柱针法有助于现代实践医学的发展。我们说现代实践医学主要从生物钟节律来进行研究，它往往从机体的某个组织器官，或者是某项功能，或者是某项物质的变化来研究它的节律性的变化。这是一种机体的固有的类源性的特征。而我们植物瘤柱针法呢，不仅仅重视人体的生理功能的变化、病理变化，而且我们认识到人是自然界当中一分子，同时人也是社会当中的一分子。也就是说，我完全符合现代的这个医学的观念，就是人不单纯是自然界的，而且跟社会有密切的关系。因此我们的视野更广，我们涉及的内容更宽，不光是自身的固有的类源性的一些特征，而且跟自然界的节律变化、社会的变革和发展有着密切的关系。所以我们植物瘤柱针法是以12经脉的气血循环盛衰来作为针刺的开穴的主要条件。我们要求按时开穴，选择最佳的时间进行针刺或者艾灸，来进行调理气血、扶正气血，达到阴阳平衡而治疗疾病的目的。我们认为植物瘤柱针法对完善实践医学有着很重要的意义。实践医学是一个由一般特征向特定特征，由一般的规律性向特殊的规律性一种转化和发展，概括起来就是两个字，一个是宜，一个是忌。所谓宜，就选择最适宜的时间进行治疗以提高疗效。所谓忌，就是避开不适宜的时间进行针刺和治疗
以避免病情加重或者影响疗效。植物瘤注入针法，我们说已经有2000年的历史，啊，当中经过了很长的发展过程，从萌芽到形成，那、啊、到兴旺到衰弱，到了清朝后代就开始衰落了。1949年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以后，啊，由于中国共产党、中国政府对传统医学的重视和扶持，所以我们随着阴阳50年代60年上个世纪啊，50年代60年代随着阴阳学说、五行学说的研究发展，针灸学说也得到了很大的发展。尤其是1956年吴作先老先生向毛主席进献了植物瘤柱图以后，植物瘤柱针法得到了很大的发展。而且在上个世纪60年代以后，植物瘤柱针法的运用得到了广泛的、普遍的运用，它的运用范围很广。啊，植物瘤柱针法当中，尤其是南加法，治疗很多疾病有它独到之处。你比如说感冒、痛经、啊、眩晕、肝炎、痨疹等等。在这个时期还出了很多专著，发表了很多文章，比如说吴作先先生的植物瘤柱说难，陈丹安先生的植物瘤柱针法，啊，我的老师啊三玉堂先生的植物瘤柱传针等等，这些都对植物瘤柱针法的运用推广起到了很好的作用。我们和很多学者在这方面都做了很多工作。在上个世纪80年代，我们用了将近10年的时间，那进行了学术探讨，进行了临床研究，进行了实验研究，啊，我们有这么些体会。在理论探讨方面，我们认为植物瘤柱针法或者说植物瘤柱学说是有物质基础的，它体现了中医的天人相应的理论。因为植物瘤柱学说认为啊，循证在人体的十二经脉当中的气血，或者是从子到无，或者是从无到子，随着时间先后的不同，像潮汐一样的盛衰涨落，表现出来周易经历性的周期性的变化。我们就根据这样一个变化来进行治疗。我们主要和很多一些中医工作者或者针灸工作者一起，我们通过长期的临床实践和研究发现，人体的体温、人体的呼吸、人体的血压、心搏的频率等等都有节律性。这种昼夜节律性是植物瘤柱的一种基础。如果这种生物节律发生了紊乱，就可以引发多种疾病。这里我要说一下，我们讲节律是昼夜节律，作为机体来说，作为人来说，还有月节律，比如说女同志的月经，它是一个月基本上一个节律。那么很多动物和植物还有年节律，比如定时开花、定时交配、定时迁徙等等。我们今天主要讲的是昼夜的节律。第二，植物瘤柱核心究竟是什么？过去有人说植物瘤柱的核心，啊，植物瘤柱针法的核心是武术学，有的说是时间的推演。我们通过长期实践，我们认为，啊，直视针刺或者植物瘤柱针法的核心是什么呢？啊，核心是直视针刺，选择适当的时间进行针刺，这是核心。啊，这是符合临床实际的，啊，临区胃系行当说，今后气之所在而刺之，是为逢时。金元时代活络于这个大医家在植物瘤柱针灸当中说了这么一句话，啊，
他说得时谓之开，时时谓之合，夫开哉称之必除其病，合哉次之难愈其疾。也就是说，在开时候你称之才能治好病，如果不在开时称之，那是不能治好病的。第三，我们对植物瘤征服上亏的性问题做了些讨论，而且我们认为一些原则问题必须牢牢掌握，而且要牢牢记住，这个我后面要专门再讲。我给第一部分我讲了植物瘤不征伐也是科学的，是由于物质基础的，临床广泛应用是有效的。那么我们在临床上做了哪些工作呢？我这里给大家介绍一下。上个世纪70年代开始我们就做工作，我们的主要重点是在放在上个世纪80年代。在70年代以前，植物瘤做临床方面的研究都是小众病例报道，有的只有一例，虽然能够说明一些问题，但是说服力不强。因此我们开展了比较系统的观察，希望对植物瘤做征伐的临床价值做一个比较客观的评价。当时我们病种主要选了这么4种：周围性面神经麻痹、中风后遗症、高血压病、胃结十二指肠溃疡。为了观察客观准确，我们明确规定了定人定值，使用专门的病理和表格，观察对象都是随机的，并且设立了对照组。这里我要说一下，胃结十二指肠溃疡这一组因为病例比较少，只有8例，我们没有设对照组，是自身对照。一，植物瘤做那加法治疗周围性面神经麻痹，请大家注意一下，我所有的扩圈在我的在右边或者左边右边啊，这一边我们是发表的论文以及研究生的论文，以便大家查阅。植物瘤做治疗周围性面神经麻痹，我们分了2个阶段。第一个阶段，我们选择了22例患者，分成了3组。一个呢是植物瘤做征伐或者纳加法组，一个呢辨证取穴组，一个按照传统经验取穴。结果显示各组的治愈率是这样的，植物瘤做开穴这一组优于辨证组，辨证组优于经验组。从治疗的天数来看，在20天内治愈的病例中，植物瘤做开穴叫纳加法开穴组占到了 81.8%，辨证穴组占到 68.1%， 而经验组没有一例痊愈，反映这个病例比较少，只有22例。后来我们又这个发表了论文啊，后来我们又观察了102例，其结果与其前面的22例的临床观察基本相似。这个论文收集在1987年第一届世界诊疗成立大会的修饰论文集上。二，植物瘤做纳加法治疗中风偏瘫，通过30例患者的临床观察，结果显示纳加法开穴组中风偏瘫症状改善总有效率为 97.1%， 临床治愈率为 32.3%， 对照组的有效率为 80.6%， 临床治愈率为 25.8%， 两组之间有着比较显著的差异。这里我也要说明一下，30几年前在论文发表和研究生论文当中没有强调用统计学处理，所以我们基本上都用的是百分数。三，植物瘤做纳加法治疗高血压病，我们通过30例高血压患者的临床观察，结果显示临床降压总有效率，植物瘤做纳加法组总有效率为 98.4%， 显效率为 82.25%， 对照组呢
这个有效率为 84.4， 显效率为 65.51。 从长期的疗效比较，钠钾法组中有效率达到了 96.77， 显效率为 80.65， 而对照组中有效率为 77.86， 显效率为 43.01， 这个看来也有显著的差异。这说明钠钾法无论是临床降压疗效还是改善临床症状方面都优于对照组，其中长期疗效的比较更具有治疗意义。四、植物流动钠钾法治疗胃结石二者溃疡，这个病例比较难以收紧。我们观察了八例经过胃镜确诊的胃结石二指肠溃疡患者，治疗期间我们停止使用所有药物，单纯进行针刺治疗，治疗结果显示治愈6例。所谓治愈，就是临床症状起症都消失了， X 线钡三检查阴性消失，好转2例，多数患者1周啊症状的疼痛的明显减轻，说明植物流动针法具有镇痛、缓解临床症状或促进溃疡愈合的这么一个作用。大家要问了，你前面确诊的时候用的胃镜，为什么后面用 X 线钡三检查？这里我要说一下，30几年前的胃镜的管呢是比较粗的，患者很难接受，因此在后来我们就复查的时候我们就用的 X 线钡三检查。通过以上4种疾病的临床观察，均不同程度的验证了植物流动针法的临床价值，证实了植物流动针法除了具有疗效高的优点以外，还具有取穴少、痛苦小、疗程短、恢复快的优点。下面我介绍一下上个世纪80年代我们的实验研究，进行了大概将近10年。一、植物流动针法对肢体血流图变化的观察。我们的实验证明，植物流动针法能够显著地延长心脏的舒张时间，减慢心率，加强心肌收缩力，增加心每步次的步数量，并使心肌得到了充分的休息。这个实验提示我们，按照植物流动针法开穴的进行针刺，对人体血液流变学的影响具有特异性。二、植物流动针法对人体左心功能状态参数的相关性研究。我们利用的是心阻抗图法技术，采用同级自身对照，不同的针刺时间，人体心左心功能参数的改变。结果显示这样的，午时和戌时钠钾法按时开穴组，针刺前或针刺后，它的心动周期，它献血前期和主食的献血期比都产生了显著性的变化。而没有按时开穴的针刺组，前后无显著性的变化。这就提示我们，植物流动按时开穴法比较非按时开穴法对人体左心功能状态的参数的影响有时间特异性。在心经心包经声望的时辰，按照钠钾法开穴对心功能具有特异性，证实了在心功能状态参数方面植物流动针法的客观性和科学性。研究还提示，在临床上用钠钾法和钠脂法如果配合起来运用，将比单纯利用钠脂法和钠钾法疗效更显著，请看论文。三、植物流动针法对心输出量和心排血量的影响的研究。我们对52例被检测患者进行自身对照检测，分为了这么3组，一个是非五腧穴组，第二个是五腧穴钠钾法
针刺组，第三个是无数穴非按时开穴组。结果显示，开穴组无论出现交感反应、交感阳反应，或者是副交感阳反应，其新输出量、新排出量都增加。其中副交感阳反应新输出量增加尤为明显，但是新排出量增加与交感阳反应差别不大。四、植物流注针法对血液流变学、脑血流图的影响的研究，在对三十例中风患者、偏瘫患者或三十例高血压患者这两项研究中，我们发现用植物流注针法可以对血液流变学产生起到了很好的调节作用，主要是血液粘度，因为它可以降低血粘度。那么这个降低血粘度机制是什么呢？那我们认为主要是通过改善红细胞的聚集性和变形能力而起作用的。而血液粘度的降低就能够改善脑动脉的弹性，促进脑部的供血，增加脑血流量，从而对有着共同病理机制的动脉性高血压和中风偏瘫患者有较好的治疗作用。五、植物流注针法对中风患者加州微循环的研究现在呈加配微循环。研究结果显示，植物流注针法对解除微动脉痉挛、延长管畔的长度、改善异常血流、改善红细胞聚集、改善畔顶的淤血、异常血色素乳头下静脉丛的扩张都有明显的调节作用、改善作用，但是对畸形、渗出、出血改善是不明显的。我们这些工作前后啊做了大概十年，那、最后呢和获得了湖北省科技进步二等奖，这个时间很长了，所以那个获奖证书上还是手写的。我们在对上面的研究以外，我们还对12时辰中皮肤电阻进行了研究，因为在过去50年代啊，日本在这方面研究较多。我们研究主要是两个方面，一个是每条经脉五腧穴的电阻在12个时辰中变化情况怎么样，12个时辰中人体阴阳表里间的电阻变化情况怎么样。研究结果是我们认识到，那这次结果是我们认识到每条经不同时辰有一定的节律性，有一定的节律变化，而且这个变化呢有共同的规律。这种节律变化正是生物新陈代谢当中的同化和异化作用一张一弛的表。我们是12个时辰当中6对表里经气血盈亏时电阻有什么变化，我们进行了研究。同时对钠脂肪对穴位电阻变化我们也进行研究。结果我们认为阴经和阳经之间皮肤电阻是存在差别的。根据这一点，我们提出了脏腑对气血的影响是导致阴阳经皮肤电阻差异的假说，并为表里经之间存在着气血相互协调的理论提供了深远依据。这是一些论文，请大家参阅。我上面介绍这些都想说明一个问题，就是植物流注针法是科学，是有物质基础的，临床应用是有效的，这种传统的流传了2000年的针刺方法值得我们学习，值得我们推广运用，也值得我们进一步的研究和完善。前面大家知道一下就可以，下面我重点介绍一下植物流注针法，介绍一下它的基本知识。我们说植物流注针法呀，源于瑞金时代，形成于宋金元时代，兴旺在明代，衰在清代后期和民国，复兴在新中国成立以后。在瑞金当中有很多学说、很多观点、很多论述都
提出了植物流注的一些基本的理论的概念啊。所以说我们形成在这个瑞金时代啊，植物流注形成以后，这个一两千年呢，也形成很多学派啊，主要有这么几种学派。一个呢，贾氏的井人六十手法，高武的纳支法，严明广的纳甲法，徐峰的纳甲法，何洛宇的阳子石刻数学法，王国瑞的日食配合学法，李百清的藏学法师法师针法等等。植物流注针法的内容啊非常广，我这里要说一下，植物流注针法是中医实战医学当中的一个很重要的组成部分。植物流注针法又分为纳甲法和纳支法。那么植物流注针法当中纳甲法用的最广，我们今天重点讲。那么植物流注针法在实践医学的实践针灸学上，除了植物流注纳甲法和纳支法以外，还有灵龟把法，还有奇经把法等等。那么植物流注针法的基本内容包括什么呢？包括天干地支阴阳五行脏腑经脉五腧穴原穴等等内容。概括起来呢，大概包括两个方面，一个是五腧穴配合阴阳五行，一个是天干地支配合食神和脏腑。首先请大家看一看五腧穴配合阴阳五行，请大家注意，我们左边，我的手的左边是阴经，右边是阳经，左边是五脏，右边是六腑。请大家注意，木星脾肺肾是木火土金水，这个五脏配五行不要搞混。第二个更重要的，请大家注意，五腧穴的井人输精和阴经是配木火土金水，阳经是配金水木火土，千万千万不能搞错。我再说一遍，阴经的五腧穴，井配木，阴配火，输配土，金配金，合配水。阳经呢不是这样的，请大家注意，井穴配金，云穴配水，输穴配木，金穴配火，合穴配土，这个千万不要搞错。五脏配五行大家都很熟悉，五腧穴配五行，阴经和阳经配五行是不一样的，一定要注意。为什么阳经我们写个六腧呢？因为当中我们表上列了一个原穴。那么阴经为什么没有腧穴没有原穴呢？因为阴经是以腧穴代替原穴。原穴为什么在这里要列出来呢？因为在我们后面在开穴当中有一个欲速过原问题啊，就是说开到腧穴的时候要开一个原穴的问题，所以我们把原穴列出来了，请大家一定要注意。第二个这个植物流注这个天干地支配合脏腑时辰的问题。什么是天干呢？天干就是甲乙丙丁戊己庚辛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这十个，这就是天干，请大家记住啊，这就是天干。地支呢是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请大家注意，这里有两个字用红字标出来，什么意思呢？你们天干当中甲乙丙丁戊己庚辛的己和地支上子丑寅卯辰巳午未巳这两个字啊，写的时候要注意，己是不封口的，巳是完全封口的，还有一个乙经的乙是半封口的，请大家注意。再一个，为什么写个戊跟戌要用红的标出来呢？因为大家也容易搞错，戊那没有一点，戌呢注意啊是一小横，如果是一点就是穴，
啊，卫学司令部卫学区啊，那是学啊，请大家注意一下。我们说天干在五行当中，天干属阳，地支属阴。我们讲阴阳当中又有阴阳，那么天干既然属阳，它当中阴干当中又有阴阳，那么天干当中也有阳干和阴干。我们上面标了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那么呢，一三五七九就是甲丙戊庚壬，这就是属于阳干奇数。那么余下来的偶数就是属于阴干。那么地支也是这样的，地支属阴，天干和地支相对而言，天干属阳，地支属阴。那么地支当中又分阴阳，如果是奇数，那如果按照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来算的，那么奇数那属阳，偶数属阴。天干的阳干必须配阳支，阴干必须配阴支，这是绝对不能搞错的，请大家注意，不能够阴干配阴支啊，阳干配阴支，阴干配阳支，那是不允许的啊。是。那么天干的是怎么配合丈夫时辰呢？我们先讲讲配合时辰。干支可以代表年月日时，我们中国在民国以前，我们基本上都用的是干支纪年，比如说我们说的辛亥革命、甲午战争、戊戌之变等等，这些都是以那干支来代表的，没有说公元几几年革命、公元几几年怎么样啊？我们现在的日历上都标明了今年是什么年，比如说2020年是庚子年，那么我们今年就是庚子年。在代表年月日时时，请大家注意，天干在上，如果竖写的话，那竖了写就天干在上，地支在下；如果横的竖写，就天干在前，地支在后。啊，天干第一个数是甲，地支第一个数是子，这样呢，我们就是干支开始，从甲支开始。啊，所以《素问·六维指达论》当中说：“天去始于甲。”地去十一子，甲子相合，命运遂离，今后其实气可与息，就这个意思。就是我们平时说啊，天干地支配的代表时辰都是这样的，从甲子开始啊。这里有一个问题，就天干呢是十个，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地支是十二个，那么这一个天干的甲子要到下一个甲子，要天干要轮流六回，地支轮流五回才能到下一个甲子，这呢就形成了六十环周，我们平时说的六十花甲啊，这是一个代表年月啊，代表年月呢，我们一年十二个月，地支十二个，正好那每个地支那代表一个月，或者每个地支跟一个月那相配。那么一天十二个时辰啊，那么十二个时辰当中啊，哎，也是十二个地支，正好十二个地支配十二个时辰，这些配合地支配月，地支配时辰都是固定不变的，这后面我就要讲的。下面我们看看五行与天干地支丈夫相配这个表，那大家看看啊。我们五行木火土金水配什么呢？木那配天干就配甲配乙，那配地支呢配子配丑，配丈夫呢配胆肝，配金脉呢配胆经肝经，后面都一样的。这个表格请大家啊认真看一看。下面我来讲一下植物流注蒸发的时间推算。首先是年干支怎么算出来的，这个啊，我们可以说不用算，为什么？每年日历它都要注明今年是什么年。那么怎么算的呢？它这样算的，就是拿公元数减去三，得出来的余数除以六十，除和加除了以后的余数就是当年的干支。你比如说2020年，
我们减三除以六十，得了33余37。那么37是呢，就是啊庚子，所以2020年是庚子年。那、啊、这个大家看一下热烈就一样，记住了，庚子年就会管365天了啊。第二个，月干支的推算，我们是以农历计算的，一年有12个月，正月11寅啊，2月11卯，顺啊子午酉卒顺序往下推，这是固定不变的。关键的问题是，月干支除了支以外，上面配什么天干？这是个很重要的问题。那么配什么天干呢？我们一年12个月，我说了12个季支正好相配啊，配什么天干呢？这里有首勾，大家要记住一个勾诀，就是夏季之年丙作首，一庚之年戊当头，丙辛之年庚寅伤，丁壬壬寅顺心流。若言戊贵何方喜，家宴至上去星求。什么意思呢？啊，就是碰到甲某某年或者鸡某某年，它的正月，就正月不是阴吗？它上面一定是个丙子，就是丙寅。比如说我们今天是庚子年，那么第二句是一庚之上戊当头，那么正月就是戊寅啊，正月就是戊寅。那么我们九月是什么呢？就顺着那60环轴向下推啊，向下推就行了。日干支的推算，日干支和时干支推算是我们子午酉卒纳甲法运用当中最重要的时间推算。日干支推算是这样的，由于这个农历的变化比较大，有这个闰月啊，又是什么样啊，所以每个天数不一样。后来历代医家经过反复的推算演算，就认为日干支用公历推算比较好。怎么推算呢？那我们必须知道四个最先决的条件，就是最基本的条件。一个是当年的元旦干支数啊，就是元旦干支代数吧啊。第二是每个月的干支的加减数。第三个，如果是闰年的话，从3月份开始每个月加一。再一个，要知道当天的日期啊是哪一天，比如说今天是10号，那么就是10，今天是18号，那就是18。那这四个基本这个先决条件必须掌握。这里要说一下闰年怎么算，闰年就是公元数除4，除尽了就闰年，除不尽就不是闰年。为什么闰年要加寅呢？因为平年呢2月是28天，闰年呢2月是29天，因此在2月以后的从3月开始每个月要加寅，就这么来的。干支数呢也有个算法，比较很复杂，我们就查表，这个表很简单啊，你只要记住了，比如说今年的干支数是癸卯啊，记得今年的元旦干支是癸卯啊。个月的加减数，你看我们也立了个表，每个月是不一样的。你比如说一月份就正月吧，哎，干加乙啊，干减乙啊，支也减乙。我们九月份呢，哎，天干加二，地支也加二，这就是每个月的啊干支数。这是根据日数和60环轴推算出来的啊。那么日干支怎么推算法呢？我们是这样的，就是元旦的天干干支天干啊、这样的，我们天干这一算，干支这样先算天干，再算地支啊，这样干支干支两个，天干元旦的天干数，加上我们要算的这一天，再像各个月的加减数。如果是闰年，我们3月份以后还要加乙。那么地支呢也是一样，元旦的地支数加上我要算的这一天的日期数，再加上各个月的地支的加减数，哎，除以12。那么这个余数就是干支数。我们来举个例子，
我们比如说我们要算2020年九月一号的这天，九月一号这天是什么干支，什么这天什么干日干支是什么。首先我们知道2020年是闰年，它元旦干支呢，我们不是说嘛是癸卯嘛，那么癸卯在子午流注那家把我们说的天干当中，它是第十个数，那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对不对？癸是第十个吧？那么支呢？那个支丑寅卯算起来呢，它是第四个庚支嘛，支丑寅卯，卯嘛是四，那支丑寅卯是不是啊？一二三四嘛算，哎四啊。九月的天干加减数呢？我刚才讲了，天干加二，地支加二，因为是闰年，所以三月后要加乙。我们算的公式是这样的，这个公式这样算也可以啊，就是我们是天干是十，我们求的是九月一号，所以加乙，九月一号加乙。那么天干呢，加减数呢是加二，我们加二啊，因为三月份以后呢，所以我们又加个乙，这个乙也可以放到最后加啊，这里加一个可以。那么加起来呢，就是十四，我们除以十得出来乙。余数是什么？余数是四。那四是什么？甲乙丙丁，对不对？那么地支呢？那它是卯吧？我们说地支算的元旦干支是卯吧？卯是甲四。我们求的哪一天呢？九月一号甲乙。那么日月加减数呢？二月份呢？地支也是甲二，因为是三月份以后闰年的，三月份以后要甲乙，所以呢？我们再除以把这个加起来，那就真的八，就除以十二，结果除不尽，余下来的八，八是什么？八就是未。所以今年的九月一号这天是丁未日啊，这就是日干支的推算。我刚才讲了，子午流注针法非常重视日干支和时干支的推算。我们再算呢，患者来了以后，我们要看看他是什么时辰到的，那么选取什么穴位，这个时干支的推算就非常重要。谁干时干支的推算呢？我们也记得这几句话行的，就是甲己其甲子，乙庚其丙子，丙辛其戊子，丁壬其庚子，戊癸其壬子。什么意思呢？我们刚才说的是什么人啊？丁日是吧，我们说的丁未日，就是逢是发到甲某某日或者乙某日，那甲是天干了，己是天干，甲某己是天干了，甲某某日或者己某某日，他这个十二个时辰，他的子时啊，就是从甲子开始啊，就是从都是从甲子开始啊。如果是乙某某日、庚某日，那都从丙子开始，就是我们这时辰都从子时开始算，就是一般23点到一点这个算子时算。那丙日呢，辛日呢，从戊开始，就是戊子开始；丁日呢，壬日呢，从庚开始，是庚子开始；那戊日和癸日呢，从壬开始，壬子开始。你比如说，2020年九月一号。我们刚才算的是丁未日啊，那么我们呢说一般子时呢是什么呢？什么时呢？是庚子时。我们说这子时什么子时啊？是庚子还是什么子啊？就是庚子时。哪来的呢？那这就是我们的啊，第五句话上有的啊，丁日壬日从庚子开始啊，就是我们刚才说的丁壬起庚子。这就是春。这里我要说一下，我们国家地大物博，我们说地很大，但是我们国家的时间呢都是用北京时为计时标准啊。那么北京跟乌鲁木齐当中隔得很远呢、是吧，它的人力级的变化也有差异啊。比如北京啊已经是早上8点了啊，可能乌鲁木齐呢已经是11点多钟了。所以人力级的变化也有差异，所以我们要用当地时。当地时怎么算呢？当地时一般是用北京时间
加或者减啊，得出来的数乘以四分钟就等于当今时。我们举个例子啊，我刚才查了一下地图，我们北京是114，实际上可能到116啊，没有准确啊。北京里大概是118啊，我们就算120，我们当地时就应该怎么说呢？120减去114，乘上四分钟，就是24分钟。也就是说，北京早上9点钟，我们这里大概是8点36分。啊，当然这个不是这个东京啊，这个我们还要查这个几度啊。我刚才查的几度好像有点差异啊。也就是说，这个时间不一样，这个好好办啊。只有四分之一个时辰，如果说我们跟乌鲁木齐相隔差不多3个时区，因此人力机的变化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植物流做针法选时，这时的时候，选时间的时候，定时间的时候，测算时间的时候，一定要当计时。那这就是我们那个假日或者吉日，那天干时候，我们呢从子时开始啊，那从甲子开始啊。1点到3点就从一抽开始，就这样往下排啊，都是按照天干往下排，地支往下排啊。植物流注针法当中，我敢说有主要是两种，一种纳加法，一种纳支法。临床上用的最多的，用的最广的，我前面介绍那么多病例当中，我们都是用的纳加法。我查了一下资料，我们国内多数都是用纳加法，纳加法又称日干植物流注法，又称纳支法，这个纳加法又称纳干法。它是以天干这个时辰作为标准来选择针刺时间的这么一种方法。具体应用，我们就是要把患者来诊断的时间、来看病的时间的热和湿干支算好了，然后按照植物流注针法的静脉的流注情况、五腧穴的情况，按照五行相称的顺序来开穴。这里我前面讲的理论探讨上有三个问题，关于植物流注针法运用的原则有几个固定不变的而且非常重要的原则，大家必须牢牢记住。一，阳干必须配阳支，阴干必须配阴支。在植物流注针法纳加法当中，干支相配，阳配阳，阴配阴，不能颠倒，不能错。针灸大神上说了那么一段话：阳日阳时阳穴，阴日阴时阴穴，阳以阴为合，阴以阳为合，合在闭也。也就是说，阳日阳时，阴日阴时才有穴位可开。如果阳日碰到阴时，或者是阴日碰到阳时，就没有穴可开。我们在植物流注称作闭时或者背穴，这是一个要掌握的，必须阳配阳，阴配阴。第二个，时生时，金生金啊，时遇时，金遇金，穴遇穴之相生关系。我们说植物流注纳加法的开穴，不管炽热经还是阳经炽热还是阴经炽热，开穴请记住，都是从炽热经的简穴开始啊，都是从炽热经的简穴开始啊。以后怎么开呢？以后就按照五行的相生的规律啊，金生金，穴生穴的这样的规律来进行开啊。所以这个开穴的时辰一定要按照时生时，金生金，穴生穴这样的相生的规律这样来开。第三个，返本还原，又叫做欲速过源的问题。我们在讲植物流注针法的时候，我前面讲的五腧穴跟五行跟脏腑相配的时候跟五腧穴跟这个五脏六腑相配的时候跟经阴输经和相配的时候，我专门列出了一个原穴。为什么？因为当植物流注纳加法顺序开完以后，顺序开的是腧穴的时候，记得开的是五腧穴、经阴输经和腧穴的时候，一定要记得，一定要同时开一个炽热经的原穴，这个就叫做返本还原，或者叫欲速过源，欲速过源。
比如说我们后面要讲的啊，胆经虚加虚实开窍阴，当开到一日戊寅时开这个开的腧穴的时候，我们一定要同时开个胆经的原穴丘虚。第四个，阳经气纳三焦，阳经纳血他生我，阴经血归包罗，阴经纳血我生他。什么意思呢？就是阳经开完以后一定要开一个三焦经的穴位，阴经开完以后，五腧穴开完以后啊，景阴腧穴开完以后，阳经一定要开个心包经，心包说阳吧，开个心包经的穴位。五腧穴啊，阴经开完五腧穴景阴腧穴以后，一定要开一个心包经，心包经是什么？心包经的穴位。是开哪个穴位呢？阳经开个他生我的穴位，我是谁？我是指日经，哪条经之日和这些哪条经气血旺盛的这个时候，我是指日经，他是心包经或者是三焦经上的五腧穴当中的有关穴位。啊，后面我再举例说明。第五个，关于阳经阴退的问题，这个呢只用于开井穴时候用。阳经是指天干，阳是指什么？天干。阴指什么？地支。啊，天干主经，阳主经，所以说我们从甲经一到甲乙，再经一到丙，再经一到丁，对不对？地支呢，它是主推。那么主推呢，它倒数第一个阳是谁呢？戌。哎，再推一个呢是酉，再推一个呢是申。啊，所以说我们开井穴的时候，一定要本着阳经阴推，从加子加戌时开始。当然，加戌时开完以后，我们如果要开第二天的那这个阴酉时，啊，我们就要推算一下。啊，我这里举一个例子，那来说明一下植物流注针法的运用。啊，比如说啊，今天是甲日，今天是胆经主期，或者叫我们叫习惯叫胆经之日，那它之日，那在甲戌时，我们开胆经的井穴窍阴。甲戌的下一个时辰是什么呢？下一个时辰是乙癸时，大家看下面一个表。乙癸时是阴时，我们前面讲了，阳日阳时才能有穴口开，阳日碰到阳时才有穴口开，阳日碰到阴时就没有穴位口开，所以乙癸是阴时，那阳日逢阴时就是无穴口开。啊，再下个时辰是丙子时，丙子属阳，那么阳日阳时这有穴口开，按照经穴相生，我们就开什么呢？我们经穴相生是什么？胆属五行当中属什么？属木。木能生什么？相生吗？木能生火。那么火相火是什么呢？胆经是胆呐、六腑啊。那么火的这个六腑当中的火是水啊，是小肠。所以我们开小肠经的穴位。那么窍阴在五行当中，所以说属金，刚才我说了，我前面讲了，阳经五腧穴井阴腧穴合配金水木火土，阴经井阴腧穴合配木火土金水不能错。为什么强调这样？你看我们加戌时胆经属木，木生木或者金生金吧，那胆经那么要开下个火经就是小肠经，那么窍阴呢属金，金水木火土嘛，那么下面一个云穴是哪个呢？是仙骨吧，前骨啊，是前骨啊，所以我们下面开前骨，故丙子时就开前骨穴。丙子后面一个是什么？丁丑时，丁丑属什么？属阴，阳热逢阴时也无穴口开。再下个情时辰呢是戊寅时，戊寅属什么？属阳，阳热逢了阳时有穴口开。本着经穴相生的规律，应该开什么？开胃经的相骨，腧穴相骨。那么我刚才前面讲了，
遇到输血一定要开个啊直的经历原血。所以我们开相国的同时要根据返本还原的这个原则，一定要开个胆经历原血求虚。再下一个时辰是鸡毛时，属阴无血可开。再下一个时辰是庚辰时，属阳有血可开。按照精血相生的规律，下一个应该开大肠经的阳气血。再下一个时辰是辛巳，属阴无血可开。再下一个时辰是壬午，属阳，按照精血相生应该开膀胱经的委中穴。再下一个时辰是癸未，属阴无血可开。最后一个时辰，再下一个时辰是阳时，啊，什么时呢？是甲申时。这时候你就发现，这一天，啊，胆经子日甲戌时开窍阴，哎，到了最后又见了个甲，我们在植物流注上叫做甲日重见，一日呢也要重见一，丙日也要重见丙，啊，就叫日干重见，啊，就是日就是天呐，啊，这一天的干。那就重建啊。后面我们讲过这样的问题，阳经开完以后一定要开个三焦经的穴位，阴经开完以后一定要开个心包经的穴位。刚才我们以胆经为例，那么胆经开完以后啊，开到委中以后，最后还有一个加生日啊，也是阳日啊，有事可开啊，有穴可开啊，开哪个穴位呢？我们就奔着阳经那穴，我生他，啊，就是啊，他生我，哪个生我呢？我是魔，什么生魔啊？水生魔。那么三焦经的五腧穴当哪个是水呀？啊？一门，所以就开一门穴。如果是肝经指的是阴经，啊，那么五腧穴开完以后呢，要开一个心包经的穴位，啊，开个他生我的穴，比如一。我们这的那个表是个肝啊，比如说肝经是一吧，加单一肝嘛，啊，一比如说是肝，肝经指日，我们开完以后，五腧穴开完以后，一定要开一个心包经的穴位，开个什么穴位呢？开个我生他的穴位。那么肝呢是魔，什么人的生魔啊？火生魔啊，而我生他。阴经是我生他啊，他上面是他生我，什么是我啊？我是肝经，肝经是魔，魔人生什么？五行人生火，那么心包经的火穴是谁啊？是劳宫，所以我们就开劳宫穴。这个是植物流注出来按时定穴钩，这是古人呢，啊，根据这个植物流注按时定穴啊写了个钩符啊，大家可以看。按照上面这个例子，我们看到一天十二个时辰，有六个时辰没穴位可开；十天就有120个时辰，有60个时辰无穴可开。这给我们植物流注针法的纳加法的运用带来了很多困难。所以到了明代李炎，他就根据湿肝化瘀、和热互用的这个原则，又开了36个穴位，啊，又开了36个时辰的穴位，如加热一害时。无穴可开，他根据和热互用就开了几日一害时的中宫穴，就这样子还有24个穴位，24个时辰没有穴位可开。后代医家那经过反复的临床，反复的推算，根据阳经阴退，阳日开阳时，阴日开阳日阳时开阳穴，阴日开阴穴，这样反复的推算啊，就算出了一个142530啊凡科这个取穴法啊，这个大家可以参考一下。这个问题呢，我学了以后我也有点疑惑，阴配阴，阳配阳，这是原则。那么这个开穴呢，也在原则上好像有点嘛矛盾，看怎么解决，我们再进一步研究。这是142530啊，反复取穴法。140代表情，40代表经，20代表营，50代表和，30代表输，零是代表拿，就是七拿三焦，去归包罗那个。第三，我想讲一下植物流针法临床应用和其前景。
这里我想一个病例说一下就行了啊，因为前面呢怎么运用基本上都会了，我们植物的临床运用是这样的。我们用纳加法，一个会母，男40岁寿元，这是很早了啊，1982年，这个病例是文碧林教授提供的啊，1982年10月13号归优时来出诊，主诉者呢是患者头痛2年，那中间的头痛进而加重啊，来诊的时候两个额骨下方跳动，痛时的血管显露，伴有头痛，到了黄昏时候头痛加重，同时有恶风、恶心、心悸、失眠、多梦、健忘、面色苍白、精神疲惫。曾经在某医院神经科检查，诊断为血管神经性头痛，经过复原呢，用药呢，效果不是很明显。来这个呢，舌苔呢白，舌尖呢微红，脉浮而无力，寸脉细弱。中医诊断为头痛，治疗原则就是理气养血，祛风活络止痛。那么我们前面说了，患者来看病，首先我们还推算他来的日食干支。那么公元1982年10月13号是个元旦干支是什么呢？元旦干支是19，加将干支是什么呢？10月是加2加8，所以我们算出来那天患者来看病的日期是己巳日，看到这两个字啊，一个己没有封口，一个巳完全封口啊。如果是乙的话，就是封一半啊，注意一下。他是什么时间来的呢？是癸酉时来的啊。我想大概是5点多钟，头疼得不得了了啊，不是一傍晚加重嘛，就来看病了啊。我们开血呢，就开的太溪，按照植物流注纳加法啊，因为呢太溪啊正好是癸酉时开太溪，正好是输血啊，输血一定要开个赤日金的原血啊，所以我们要返本还原，所以我们又开了个太白穴，开了个脾经的太白穴。太白穴前面我也讲了，阴经没有单独的原穴，阴经是以输血代替原血，所以说以输代原啊。同时温灸了中冲，同时循经配穴，配了什么风池、阳陵泉、祛风活络，配了三阴交啊，那个来补助开穴吧，来补三焦是精气，留证20分钟。啊，10月14号呢是庚午日，它是甲申时来的，开穴呢是左灵溪，也是个腧穴，同时呢开一个原穴喉骨，因为是大肠经之日嘛，开一个喉骨，配上了夜门、三阴交和解析。三诊呢是10月15号来的，因为头痛患者不可能隔一天治疗了啊，来的。这天是呢辛未日，因未时来的，开穴呢是太冲啊，固穴呢固元呢就是太渊，配上了三阴交解析。第四诊呢是壬申日，甲申时来的，就开了个太极穴，配穴呢三阴交、阳陵泉和解析。经过40治疗，患者疼痛消除，晕迟了，睡眠也好了。那么通过这个病例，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患者啊，40岁，他有心悸啊，睡眠不好啊，这个面色白啊，是的，这个注意啊，气血不足。我们讲不匀而赤，外感浮外邪，这样子任脉束缚而造成了头痛。所以我们治理呢，以理气养血啊，祛风活络止痛。这里我要说一个问题，如果纳加法开穴，开的穴位跟临床症状基本吻合，我们可以不用其他穴位。如果说纳加法开穴跟这个症状尤其不完全吻合，按照中医辨证论治的原则，我们适当的要辨证选穴，这样可以提高疗效啊。这里我说两点体会，一个单用针织植物流注针法是有效的，为了提高疗效，有时候需要辨证取穴相配合应用啊，相配合用，不要这个单纯用植物流。
如果植物流中针法选的穴位与这个我们的临床症状啊不完全吻合，就是在自身的角度上看不完全吻合，我们可以加一些辅穴啊，这样子把植物流中针法开穴和辨证取穴有机结合起来啊。因为你我们搞研究，我们是搞临床，我们所以要只要提高疗效，我们可以结合起来啊。第二个，什么病比较适合？我认为植物流度针法主要是根据人体的气血运行的变化肾衰来选穴的，因此对激烈性变化的疾病用它可能是比较好的。后面我想说讲呢，说一下我的想法以后怎么办啊。我们这个我认为植物流度针法我前面说了是科学的，有物质基础的，应用有效的啊。我进一步还但是还有一些不足之处，我认为啊，要通过科学严谨的研究设计，对人体不同层次的生物机理进行研究探讨，能不能够总结成一些科学的人体的实验机理的规律啊。第二个，要抓住植物流度针法的科学内涵，借鉴其他学科现代的，比如说现代实践生物学、实践医学、循证医学等等的研究方法和手段，尽可能的在长时间大样本多地域的区域进行研究啊，这样得出的结果就比较更客观，有利于对实践生物学的应用效益进行规律性的研究。这里为什么提个多地域而不提多中心呢？因为比如说我们在武汉，你可以在武汉找四家五家，或者我们在湖南这，我们的时差相差不远啊，没有多少，那么就没有多少意义。所谓多地域，我在北京武汉，我们在这个时区里面我们选两家，我们在乌鲁木齐相差三个时区我们再选两家，哎，这样子多地域我们来看看它的规律和特点啊。第三呢，我建议中国针灸学会组织制定植物流针法的临床适宜方案，临床研究的结果或者是理论或者方法要敢于提这些问题啊，进一步来完善和创新我们针灸实践医学啊。我希望我们实践医学在后的临床运用当中不断的总结提高，不断的完善，使它更符合时间的规律啊，对人类健康做出更大的贡献啊。OK， 完了，谢谢大家。非常感谢啊，这个孙老啊，这个用了这个一个多小时的时间，给我们非常详细的讲解了这个，植物流柱啊，这个就时间啊，这个针法啊，它的这个应用的一些理论啊，以及这个临床的研究啊和临床的实践，我觉得这个内容非常丰富啊。如果原来没有认真的学习过的话，一下子要消化可能还要费很大的那个力气，所以我们也是建议大家能够很好的啊，这个再去看回放，把这个问题啊能搞得比较清楚。那个确实这个时间针灸学啊可以说是我们针灸学领域的一个前沿领域啊，是古老的前沿领域。那个因为对时间和我们人体啊这个节律的变化，它是肯定会有这个时效性的。那我们针灸抓住这个这样一个时间节律啊，把我们针灸的这个五腧穴很好的跟它结合啊。刚才那个孙老的介绍里边啊已经看到啊，它有非常明显的效果，而且在这方面的应用方面吧啊，它可以对一些疑难杂症啊什么的都会取得比较好的效果。所以我想这样一个学习啊对我们来说是一个很大的一个这样一个启发。那么按咱们常规的一些方法吧，我们就是说咱们每次讲座完以后啊都会跟那个咱们老前辈们请教几个问题啊。那么下面我也是把大家的问题啊综合起来啊，我想有这么几个问题也向那个孙老啊再进一步请教一下。那么第一个问题吧，就是咱们其实也是大家常常说到的，就是我们在这个植物流柱针法里边有纳甲法有纳子法，
我看那个孙老刚才在讲的当中吧，他也强调也可以把纳甲法和纳子法结合起来应用。就大家可能也有些人就想问一下，就是这个纳甲法和纳子法，那么他们俩从开穴本身来看吧，它是有很大的区分的。就这种区分，他们两个就是有什么样的不同，或者各有什么样的一个特点应用当中啊。这个再一个吧，就是说对他们的选用啊，就是纳甲法和纳子法在临床应用当中哪一个按照孙老您的这个体会啊，哪一个用起来更加好，还是就像你说的什么两个结合起来用更好。孙老你看能不能帮本次问题稍微再解答。我简单回答一下啊，植物流入针法当中包括纳指法和纳甲法两种。纳甲法呢以天干来推算，纳指法呢以地支来推算。在临床上，我们临床上以及我知道我看的文献，临床上我前面介绍了，我们知道很多病跟包括我们上个世纪那60年代以后很多临床报道基本上都是纳甲法。纳甲法跟纳指法的运用区别就在于，一个以纳甲法以天干为时辰对算，一个是以地支为时间对算，所以他们这个两个啊，纳甲法虽然困难一点，但是临床运用比较广泛，效果也比较好一点。我们也是用纳甲法用的多，纳指法很少用。我们的整个过程当中，只有一个学生的研究生认为在牵涉到纳指法啊。马军教授的啊，他这个现在马军教授啊，他的这个纳指法用的多啊，所以我们呢一般来讲还是用纳甲法。那么有缘的好。那么第二个问题啊，就是说那个大家也想了解一下，就是说这个植物流注啊，它这种取穴的方法和我们在临床当中啊就针灸的一般的取穴啊，它肯定是不同的。那么按针灸一般的理论来看的话，当然我们可能比较注重脏腑辩证啊，就是部位的这种辩证啊，这个应用。那么它和我们这个就是植物流注这种针法，它和我们通常的这种针法两个之间是一个什么关系，有没有什么矛盾呢，或者是什么，这怎么看？植物流注针法呀是针灸医学当中的一个重要的这个取穴和针刺方法，但是它不能完全代替针灸的刺刺方法。我认为中医啊，它的特色是整体观啊，辨证认知思想，治未病当中辨证认知是一个原则。那么如果植物流注针法、纳甲法啊，我们开的穴位啊，如果跟病人的患者的病情基本吻合，我们可以不加或者少加其他穴位，如果不吻合我们就加其他穴位。这个当中呀，我认为辨证认知是根本的辨证认知是根本的，这是中医的精华，也是我们针灸的精华。那么我们取穴必须要和辨证认知当中的治则，那或者叫治法，或者叫治要吻合如果不完全吻合，我们在植物流注针法用穴的时候要适当的加一点辨证认知治法当中或者治则当中治疗原则当中所提出的穴位这个很重要。所以啊，不要一顾的自用植物流注针法，我其他都不用了，我认为不可取好。苏老，其实再请教一个问题啊，就是咱们那个现在好多人也谈到，就是说我们针灸的这个辨证论治啊的这个方法和这个大方脉是有很大的不同，那您对这个问题是怎么看呢？我是这样看的啊，针灸的植物流针灸的辨证施治啊，主要是从脏腑经脉当中考虑，因此我个人观点以通为主。我认为很多问题只要通它很多问题都能解决，如果不通就不能解决。大方脉呢
它是从中药方面来开的考虑，啊，从药性方面来进行考虑，从病人病情根据药性来选择适当的治疗方法和适当的方剂。而我们中医呢，那主要我们的主要就是那通过脏腑经络辨证啊，怎么来疏通经脉，怎么来气血疏通啊，我有这么一个观点。不管在自然界还在社会上，什么东西不通都不行啊。比如说电不通不亮，水不通不流，但通也有虚实之分啊。就像长江发大水，那淤积了它不通，洪水太大了也不通，所有东西都必须通。我们人体的血脉也通，现代医学来讲，血管、神经、淋巴都要通，所以我们的针灸治疗主要是起个疏通作用，疏通经脉气血啊，不管是虚的或是实的啊，这是我的一个观点，不一定对啊，仅供参考。我觉得那个孙老这个观点吧，我刚才一说这个通，我就想起了咱们那个北京我们原来国医大师这个贺普仁教授啊，他强调这个三通法，他们任何疾病啊都是由于不通引起来的。所以我觉得这个观点啊，所以说我觉得那个孙老这个观点也是代表了咱们这老一辈啊，我看这个对我们针灸这个很重要的一种认识啊，这个我觉得还是非常有意义的。那么最后一个问题啊，就是也请教一下孙老，就是说我看你们在前期啊，其实做了很多的这个有关植物流注针法啊，就咱们这个时间啊针法这方面的一些研究啊。那么当然现在的研究吧，其实咱们的那个条件也好，我们的各方面的情况吧，也是发生了很大的变化。那么对这个进一步的咱们那个在时间针灸学方面的这个研究啊，你的建议是什么？有没有哪些病你认为值得用这个时间针法来进行一些深入的临床研究呢？我有这么两点意见。第一点，因为这个我们是根据人体的机理变化、气血运行的盛衰来选穴治疗的，因此我认为对一些人体有机理性变化的一些相关疾病，相关疾病不一定是某个病，是相关疾病，用植物流注针法啊，可能会更好。如果把植物流注针法与辨证配穴有机结合起来，啊，以植物流注针法为先导，啊，这样子可能会更好，啊，这是我的个人的看法，啊，那关于这个研究呢，我认为下一步研究啊，还有一个时间问题，我刚才说了。另外第二个问题就是时间问题，我们一定要跟当地的时间结合起来。为什么我一再强调这个问题呢？因为我们国家太大了。从东到西差不多4个时差，那么在东边上海地区的人啊，他醒来的时候，说不定这个西边乌鲁木齐的人已经工作了起来，已经工作了，是不是？所以这个时差啊，不同的时差也不同。为什么我们出国，刘院长你经常说过，出国回来要倒个时差呢？因为什么呢？出去要倒个时差呢，就是吉利那跟当地时间不吻合了。要让自己的身体符合当地的时间期的变化，因此我感觉不同时区的研究很重要。请大家注意，同一个经，那东经啊、北纬，我们的同一个经，它的时间是一样的，但是南北这个东西的差距太大，因此在研究时候一定要注意问题。多中心千万不能只考虑一个时差里面，要在好几个时差里面进行研究，这样得出来的数据恐怕更客观更准确。哎，那个孙老，我突然想到一个事儿啊，你看这个事儿那个怎么看啊？哎，能不能这么说，就是我们人啊，如果在睡眠状态下，这个时间啊，就是咱们说的睡眠这个时差下边，它的这个对针刺的反应啊是不是更强烈呢？哎呀，这个我没做过研究。我们植物流那针法，不管那针法那针法当中就有一个问题，为什么呢？病人不可能半夜来跑着来扎针，所以我们为什么多半都用了白天呢？就这个道理。因为我现在想吧，咱们现在不是可以那个搞这个就是可穿戴的一些设备啊，
比如找那个穴位的经皮刺激，它可以预约的。那我如果有些病人，我预约到晚上某个时间，它自动可能就给你刺激了。啊，哎，这个好吧，这个可以，这个可以，用一种啊固体到穴位表面的，定时它就进行通电了，进行刺激。哎，这个值得研究，很有意思。啊。那个孙老啊，这个非常感谢啊，跟孙老给我们又进一步展示了这个针灸的这个时间啊医学啊时间针法这个这方面的一个应用。我觉得无论从理论啊到这个研究啊到这个实践，我想都给我们有很多的启发。那么我这些年吧，在国内啊也看到很多人啊已经也利用计算机的一些技术和方法啊，把时间医学这些东西啊更加在临床当中让它方便啊这个使用啊也在进一步的开展。而且刚才像那个孙老也谈到的啊，把这个纳子法和纳甲法也可以有机的结合起来啊。我知道那个目前在法国的像那个朱冕森教授啊，他专门也写了啊多次那个书啊，有关针灸的时间医学这方面的书啊，我看他的那个观点也是啊提倡把纳甲法和纳子法进一步的结合啊等等。所以我想咱们今天这个孙老这个报告吧，我想将会对我们啊未来的这个无论从临床实践理论研究啊还是我们的这个临床的将来的研究都会有很大的启发。那么我们时间关系啊，我们今天这个报告和提问啊我们都到这儿结束。啊，让我们再次以热烈的掌声啊来感谢啊这个孙老，也祝孙老啊他们老一辈啊这个身体健康啊，啊你们的这个健康就是我们的这个福气啊，就是我们针灸界的这个福气。谢谢啊，谢谢孙老啊，谢谢李会长，谢谢大家，谢谢，不对，请大家指正啊。那好，那我们今天的这个讲座就到这儿结束。好，谢谢大家。好，谢谢。